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做一个发簪材料的一个开箱。那这个是从淘宝店买的，大概花了100多块钱。小小的一个包裹。那我们来看一下里面都有一些什么材料。首先呢，我先把它们都拿出来。好了，哎呀，这个真的是花了100多块钱，打了这么多单子，就这么一小包。好，我们首先来看一下，把这个都拿出来。首先呢是2个线，一个是金色的，一个是银色的，买的都是0.3的。那看了很多 UP 主的推荐呢，都是说0.3是比较常用的。接下来呢是这个发夹。买这个发夹呢，是因为我跟我朋友的头发都不是很长，那么所以我们也没有打算去做太复杂的一个造型。那这个发夹呢是比较适合简单的发型和造型。这个呢是一个小发卡，那同样也是。那还有一个呢，就是我们没有买太多的一个簪棍，并且这个花片呢，它本身就是跟这个夹子在一起的，这样的话就会很方便，不需要再去绑一次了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米珠吧。我们还买了一个穿米珠的神器，那么那个还没有到货，到货之后再录一个开箱的一个视频。那这个米珠呢，可以给大家看一下，是4个颜色。等这个穿米珠神器到了之后呢，我们再去解释一下它怎么去穿这个米珠，而且呢，用米珠的话就可以做漂亮的流苏了。还买了2个烧蓝，一个是这个蓝色的，比较大，打算配一个大的发梳，然后去给它做出来，并且这些小的圆孔呢，也是可以去做一个流苏的，很好看。这2个呢是雪特别喜欢的一个小金鱼，也可以去搭配做出很漂亮的一个发簪。这个是珠子一串，这个是6毫米的。我们有看其他 UP 主推荐说这个大小的珠子呢，在这个流苏呀，或者是说这个在做步摇的时候，这个大小是比较合适的。接下来呢是一些小花片，这个是也是用来做流苏的，给大家取出来看一下。那它就可以呢在这个上面去连接发簪的主体，然后下面这3个呢去穿一些流苏，很好看。这个是金色的，跟它的形状是一样的。这个是耳钩，感觉这个质量还是不错的。这耳钩呢，就是没有耳洞的朋友们可以去戴一些耳环了。这个连接片呢，也是用来做这个流苏的，我给大家开看一下，是这个形状的，可以吊一些流苏，很好看。那么这2个呢是一个链条，带有一个珠子。这个链条的话呢，它可以直接做流苏，然后也如果就是还有其他的一个想法的话，也可以再去做一些项链啊、手链啊，或者说是其他的搭配。花托，小花托，一个金色的，一个银色的。其实我们有看到其他的博主，他就是说不建议一开始去尝试2个颜色，但是因为我跟UP 主呢，我们2个是有一个社团的，那参加的这个活动的人还是比较多，所以我们买了金银2个颜色。这还是一个花托，这是一个金色和银色的一个小花托。这个呢是2个小金鱼，很好看，比较小。这2个呢也是一个连接器，如果说要在淘宝上买材料的话，就搜连接，就会出来很多这样子的。它也是可以一边去跟发簪主体连接，另一边去搭配一些流苏。而且这个这么大小的话，放在耳环里面做也是很漂亮。这是一个连接的一个小花片。其实这个做这种流苏或者说做连接的，除了这种花片以外，还有这种小铃铛、小花苞，或者说是一个小酒杯的形状，但这个比较贵，所以我们买的比较少。这3个呢都是花瓣的这个花片，可以做一个托，然后把一个珠子放到里面。这个是大一点的一个花片。那这个呢可以做一副耳环，也可以做流苏，是一个小花环，还蛮好看的。这个呢可以做流苏，就是比如说穿好了流苏，在最下面做一个小吊片。这个也是一个连接作用的一个小花片。最后呢是买了一些花瓣，给大家看一下，透明的，然后有就是这种发光、发紫和黄色的一个颜色，很好看。这是一个花瓣形状的，也很好看。这个可以搭配花片，然后去进行一些设计。这个是一个蓝色的花瓣，单独的去连接也可以，也可以给它就是摆成这种花朵形状的，到时候给它绑到一起也很漂亮。这个呢是一个水滴形状的，这个蓝色很漂亮，这个蓝色它是侧面开孔的，也可以给它穿成一个花瓣形状的，比较小，很好看。哦，掉了。这个是蓝色的一个花瓣，
好啦，今天的开箱就是这么多，谢谢。各位小伙伴，大家好，今天来录一个开箱的视频。这个是我们从一家淘宝店买的一些簪子的配料。配料。为什么买这个发夹呢？是因为我们在第一次做了这个发簪之后呢，觉得短发还有头发比较少的人呢，之所以买了很多这个发夹呢，是因为觉得就是我跟我朋友我们的头发都不是太多。